同志们好，今天给大家讲一个我相信众多的家长都非常苦恼而关注有迫切需求解决的一个问题。知道我讲啥呀？请问有没有孩子经常性的咳嗽，而且可能还有着明显的季节性？春天爱发作，深秋季节爱发作，冬春交际还爱发作，而且一咳嗽似乎就得10天、半个月、20天，有些人可能需要更长的时间。这是一个情况。有没有孩子出现这种问题？家长经常讲说，我家这个孩子啊，动不动就感冒了，动不动就感冒了。同志们，我在门诊上一遇到这种情况，我的头马上就炸了。但是我们的家长四平八稳，只是把它当成了感冒。请问这是感冒吗？一定不是。如果这个疾病的名字我说出来，相信就会吓到好多家长，但是我不得不说，应该引起你足够的重视。这个名字它叫做哮喘，可怕不可怕？很糟糕的一个疾病。什么原因引起的？过敏。我们也把它叫做过敏性哮喘。但是现在有一个新的词，可能我们有部分家长知道这个新的词，把它叫做变应性的哮喘。我们不谈什么叫做变应性哮喘了，因为这个疾病它和我们本身机体的免疫机能是有关系的。免疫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我不想在这个地方给大家过多的谈理论上的问题，我们直接告诉大家它的症状。这部分孩子最主要的症状是咳嗽，有些孩子咳的是白色的稀薄的痰，甚至里边有着泡沫。当然仅仅凭着一个咳嗽的症状并不能就说是这个疾病还得再加一个修饰的词，叫做什么？反复的咳嗽。反复的咳嗽。那么是不是反复的咳嗽就叫做变异性哮喘了？也不能这样讲。请注意有几个非常糟糕的词。一个，流气，流鼻涕。什么样的鼻涕？清鼻涕从理论上，从书面上来讲，这种孩子经常可以出现什么？鼻子发痒。但是还是我那个话，孩子的鼻子发痒，他常常不会告诉你的，他不知道也许有些孩子经常喜欢这个鼻子这样动一动，也许有些孩子喜欢经常抠鼻子，他是有着这一种什么表现的。还有一个情况大家不要忽略了，流眼泪这几个症状好多孩子都有，但是这里边有一个不可缺少的症状，孩子一定怎么打喷嚏，打喷嚏一定是有着打喷嚏的。所以这个孩子什么一打喷嚏就流鼻涕，一流鼻涕就会咳嗽。所以如果说孩子是经常性的咳嗽，而且动不动就打喷嚏，动不动就流鼻涕，甚至有时候会流眼泪，一定注意，基本上可以确定变应性哮喘。
千万再不敢把它当成咳嗽了。有很多家长认为是感冒，自行的给孩子服用一些感冒药。我们中国的家长人人是医生啊，孩子出现点啥问题，到药店去买药。反正在中国这个地方药特别好买，包括抗生素现在还能买得到，有处方没处方都可以买得到啊。一旦进到药店里边，所有的业务员都是医生，这太可怕了啊，这太危险了。孩子的事情没小事情，真是这样的啊！你真正的把孩子带到儿童医院去，儿童医院的医生都会首先给你筛查哮喘，首先筛查哮喘啊。所以如果说有孩子出现了这种症状，再强调一遍，动不动打喷嚏、咳嗽、流鼻涕、鼻子发痒、流眼泪，而且经常是有着季节性的，高度怀疑变异性哮喘的可能性。但是同志们，当我们知道这个疾病是什么疾病的时候，你说我们怎么办呀？大家都说的治吧。那么请问怎么治疗？这个问题是摆在家长面前非常苦恼的一个事情。怎么治疗？中国有西医也有中医，那就是先照中医治疗吧。没有任何一个孩子出现这些症状，首先照中医的，一定是找西医去了。我相信在座的各位都是这样的啊。尽管我前面讲过了好多儿科的疾病，但是的的确确，当我们的孩子出现任何问题的时候，我们的家长首先想到的是去吃西药，没有任何一个家长想到是给孩子吃中药，这是非常不理智的一种行为。而不是因为我是个学中医的，我是中医的忠实的传播者，而我说希望大家吃中药啊。我这个人有一个特点，哪个东西好咱就用哪一个，原则是什么？解决问题，谁能解决问题就用谁。请问如果是变异性哮喘了怎么办？查过敏源吗？一查过敏源一群，比如说有些孩子对粉尘过敏，因为你生活在地球上，能避免吗？我给你讲个故事呗。我有一个朋友对粉尘过敏，大家都知道前2年我们那个雾霾特别重啊，一旦要快起的雾霾的时候，一直到雾霾结束了好几天，他每天是那样，眼泪汪汪，喷嚏不断，咳嗽声声啊，家里边呢真是和交响乐一样。没办法了，说我不在这儿待了，我移民呢。通过努力终于移到某一个地方了，那个地方地势很宽阔，到处是草原，面积大，人口少，移到那地方去了。过了没有2月回来了。我说你为什么回来了？他说我过去以后症状更严重了。我说为啥呀？他说对花粉有过敏，没草的地方对土过敏，有草有花的地方对花过敏。那你说我们怎么办？每天戴个防毒面具，能不能这样生活？所以同志们要注意的是，变异性的疾病，或者我们把它叫做过敏性的疾病，谁的原因呢？和过敏源有关系没？看似有关系，实则没关系。你在这个地球上生活着，你在雾霾天下待着，人家也在雾霾天下待着，为什么你在这地方喘，人家好好的？是不是？你也买花了，人家也买花了，人家买上花，人家沁人心脾，而你买上花，气喘吁吁。为什么？花粉的罪还是自己的问题。所以所有的过敏性疾病和过敏源没关系。那么也就是说，当你去查过敏源的时候，你这个方向就是错误的，因为你查出来又要怎么办？因为你根本就脱离不了。我有一个患者，
对叶绿素过敏，不能吃青菜。那你每天不能吃干面条、干米饭吧？你能脱离开它吗？当你脱离不开它的时候怎么办？那么也就是说，当我们无力改变自然界的时候，我们就想点办法改变谁呀？改变自己嘛。所以所有的过敏性疾病是由自身的问题所导致的，体质原因导致的。所以后边我会谈到。那么查完过敏源干嘛呀？用药。用什么药？基本上都是激素药，2个瓶瓶，左手1瓶，右手1瓶。一旦出现症状，呲儿一喷，呲儿一喷，2喷好了。过一会儿不行了，呲儿一喷，呲儿一喷又好了。成年人问题不太大，关键是孩子。你要知道，所有的激素药物都有着很大的副作用，最后会长成一个满月脸、水牛背，孩子胖乎乎的。不论是男孩，不论是女孩，大家都不想得到这个结果吧？而且恐怕如果不真正的进行干预，不真正的从根本上解决问题，恐怕是终身要这样干的。而且时间一久，就会发生另外一个问题，我们把它叫做阻塞性肺病。也许阻塞性肺病这个词大家听不懂，肺气肿总能听懂吧？很快就是肺气肿，所以预后非常糟糕。所以面对这一类的疾病，西医基本上采用的是激素的疗法。我没有说不好，我们能不能既把问题解决掉，而且又避免一系列的问题？当然可以。找谁？中医。有人讲了说中医可以不可以啊？可以，我就说可以；不可以，我从来不讲它可以。这是个原则性的问题。中医可以怎么办？怎么了？喘了吗？虽然说现在是以咳嗽为主要的症状，但是它慢慢的一定会出现喘的，不论是咳也好，嗽也好，还是喘也好，还是笑也好，谁的问题？肺的。肺怎么了？肺气不降还和谁有关系？和肾有关系。是吧？肺为气之主，肾为气之根吗？我在理论当中给大家讲过的呀。肺管的是什么？把气吸进来，吸进来能不能下来？有没有深度？谁管的呀？肾管的。还和谁有关系啊？当然就是脾嘛。肺、脾、肾这3个脏以谁为主？并位在这儿。它2个起到的是一个协同性的作用，所以在整个这个疾病的治疗上，那我们一定干的是什么呢？我们一定要注意的是益肺气，然后还要干什么呢？还要让它该宣的宣，该降的降同时还要干嘛呢？管它肾主纳气，肾主纳气，所以还要什么？补肾脾为气血化生之源，为后天之本，还必须怎么？健脾。所以看这个疾病麻烦，因此它牵扯到的脏腑也多，所以在治疗的过程当中，这些地方都得兼顾好了，现在告诉大家药物。现在怎么？现在是以咳为主的，对吧？那么在这个时候，我们叫宣降。既然要宣降，宣是向上的宣，降是向下的降，既要上又要下，以谁为主？肺气主降，是以降为主的所以在整个的治疗过程当中，是以它为主，然后再宣。有人可能有这种质疑，说你又想让它降，你还要让它往上上，你2种药都要用，那你还不如用一种呢。这个东西中药里边的用药可不是算数学题，不是1加1等于2，不是2减1等于1的问题，它是怎么？它是分工协作、协调下来的。宣和降同时失常，一定要把它怎么协调好了降用什么？用谁降？苏子
还可以用谁酱？莱菔子。莱菔子就是白萝卜籽儿。还可以用谁酱？白芥子儿。啊，如果再严重了，还可以用谁酱？葶苈籽儿。4个籽儿。中药方子里边有一个方子叫做三子养亲汤。三子养亲汤，三子养亲汤，你看都是籽儿嘛，取了另外一个谐音是儿子。养谁呢？养亲。谁是亲呢？老子。为什么儿子要养老子呢？因为老子喘了，所以儿子就得去养老子，别让老子喘了。所以这个方子叫做三子养亲汤。那么我现在把这4个叫做4子养儿汤。孩子喘了吗？用4个子去养吧。降了还得宣，用谁去宣呀？我前面告诉过大家，宣肺最好的一味药物叫桔梗。桔梗开宣肺气的作用非常好，那么只用一味宣的药就可以了。还要干什么？补肺气。那么但是现在是在发作期，发作期的时候我们轻易不用补肺气的药，等它缓解了以后我们再去补肺气是可以的。那么现在还怎么了？还咳呢。我们不仅仅要让它降下来，要让它宣上去，还要让它不咳了，所以得需要2味止咳的药。止咳的药用什么？经常听课的同志都知道，一个叫做前胡，一个叫做白钱，这几味药就可以了。还要干什么？补肾纳气。补肾纳气用什么？请注意，补肾的药物是不能随随便便使用的。有些人讲中医没有毒副作用，这是假的。中药是有着毒副作用的，用好了就是药，用不好一定有问题。尤其是在中医当中，中药里边补肾的药物坚决不能随随便便使用，因为好多中药的补肾的药物，它里边有着类激素样的作用。孩子的事儿没小事儿，孩子是不能随随便便用这个激素类药物，或者说类激素类的药物的。我随便举个例子，大家就清楚了。在前些年的时候，我们很多家长为了孩子的体质好，经常给孩子吃一些保健品，这个叶呀，那个啥玩意儿，最后吃着怎么了？7、8岁的小男孩长胡须，7、8岁的小女孩来月经。为什么？就是那些里边有激素，出现了什么类激素样的作用，导致了孩子的性早熟。这个问题，我想每一个家长都不想发生。所以，但是我们这个地方必须用补肾的药，那么我们怎么办？既有着补肾的作用、纳气的作用，又坚决不能出现类激素类的作用，这是必须慎重来选择的所以用哪味药啊？胡桃肉胡桃肉可不是核桃这叫胡桃肉，这个药效果挺好。那么再用点什么呢？健脾的。为什么要健脾啊？在五行学说当中，我们讲到肺为什么脏啊？金脏脾呢为土脏土生金脾为肺之母。由于是肺的疾病，久而久之它就会导致脾土亏虚，所以我们就需要什么？培土生金，又叫做健脾益肺，所以一定要用点健脾的药。健脾的药在这里用什么呀？炒白术，这几味药物就可以了，就已经完全可以了。这几味药物是用于哪里？在这个疾病的发作期的治疗比如这个孩子这2天咳得比较厉害打针也不行，干嘛也不行，用于发作期的治疗。好，现在告诉剂量，
按照5岁孩子的剂量，我们来设置：苏子6克，莱菔子3克，白芥子3克，葶苈子3克，胡桃肉9克，桔梗6克，白钱6克，前胡6克，炒白术9克。这样给孩子去食用，效果蛮不错啊，效果非常不错。请注意，这是发作期，在发作期的治疗。那么发作期治疗好了，孩子不咳了啊，疾病好了怎么办？由于本身和过敏有关系啊，刚刚在这个地方讲到了和过敏有关系。为什么人家别人家孩子不过敏，就这个小朋友过敏呢？本身体质的问题。所以在后期一定要进行善后调理，那就叫做如何调理，必须注意这么几个方面。一个是调理孩子的体质体质上如何调理呢？加强锻炼，增强体质嘛。什么样的锻炼最好？有山有水，有花有草，前提是对花粉不过敏就是要去有水的地方去锻炼。为什么呀？有水的地方或者说有草的地方，它那个地方的负氧离子的含量非常高，而负氧离子是我们人体血管的清道夫。所以当我们去了那种有山有水有花有草的地方的时候，我们会感觉到什么？沁人心脾，神清气爽。还有一个词叫做赏心悦目，是悦完目才赏的心所以锻炼，比如说跑步小孩子你比如说你教育他是干什么？踢毽子、打球、游泳还是首选的项目，加强锻炼。第二一个，饮食注意，饮食上保证营养，注意个别蛋白质的过敏。这一类的孩子，可能有些孩子对鱼、虾这些蛋白质过敏，可能有部分孩子对牛奶过敏，可能有些孩子对某一种肉食过敏。所以我们尽量的避免让这些孩子吃这一种肉食那么没有肉食有没有蛋白质？孩子又要发育，怎么办？食用另外的蛋白质去补充。比如说有些孩子对鸡蛋过敏，那我们吃肉对鱼和虾过敏，那么我们喝牛奶。对牛奶过敏，那我们吃鱼和虾，这样去调换，保证营养，注意个别蛋白质的过敏其三一个，中药的善后调理，中药的善后调理必不可少，坚决要食用中药进行善后调理。而在这个治疗期间，一定是服汤药，只有汤药才能把这个症状去除掉有些家长说了，说我这个孩子现在这个发病了，我能不能吃这丸丸？不可以，药量不够，剂量达不到，没有什么效果。当然在预后调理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不给孩子去吃汤药了，清楚没？我们就可以怎么办？给他吃成丸丸的药物，吃成丸丸的药物。用什么样的丸丸药物呀？从哪儿干呀？还是从这3个脏上去调理。在这3个脏里边，以谁为主了？预后调理的时候是以他为主了，因为他为他之母，我们把它叫做培土生金既然叫做培土生金，那么现在告诉大家方子，叫党参、茯苓，这几个药我已经讲的够多了。炒白术炒山药、炒扁豆然后再用点什么呢？熟地
啊，枸杞子儿，用什么样的枸杞子儿？红色的枸杞子儿就可以了啊。这两年在市场虚夸的、浮夸的，把这个黑色的枸杞子儿炒的是一塌糊涂，红色的枸杞子儿就可以了啊。尤其是山药这个药是坚决不可少的。山药这个药在上可以益肺气，在中可以健脾气，在下可以补肾气啊。肺脾肾三脏同补的啊，这是管了它了啊。但是大家要注意，既然能出现这个症状，它一定是怎么呢？外边一感受，从我们中医里边来讲，一感受风寒之邪，马上就犯病。那么这个孩子，这种孩子，从中医的病因上讲，是内有寒饮，外受寒邪，两寒相补发生的症状。那么也就是说，这个孩子本身就有寒饮之邪啊，所以常常在用药的里边要用点化饮的药物或者化痰的药物。既然要用化痰的药物，当选陈皮和半夏啊。当然了，半夏这个药物本身是有毒的，我多次讲到过是有毒的。但是呢，我们合理的炮制就会把它的毒副作用驱除掉。用什么样的半夏呢？半夏有法半夏、姜半夏和青半夏，在这个地方一定用的是姜半夏，一定用的是姜半夏。当然，在这个里边，就是我刚才所说的，还有什么益肺气。党参本身是益气的，健脾益气的。那么为了提升它的益肺气的作用，我们可以用点什么呀？黄芪，可以用点黄芪。好了，现在告诉大家剂量啊：党参6克，茯苓9克，炒白术6克，草山药10克，草扁豆10克，熟地6克，枸杞子儿6克，陈皮6克，半夏6克，黄芪10克。按照这个药物的比例去泛水丸，啊，泛成水丸以后，按照5岁孩子的剂量来算，一次3克，一天吃2次就可以了啊。同时，在这个药物当中，我们谈到了有益肺气的，有补肾的，还有什么健脾的药物。但是大家要注意，这个孩子是什么疾病啊？变应性的哮喘。那么变应性的哮喘，它这里边有着过敏的问题。那么如何帮助孩子尽快的脱敏？在这个里边加一味药物，叫蝉翼啊，就是书前我们见到的那个知了上树之前退下来的那个皮儿，我们把它叫做蝉蜕，也把它叫做蝉翼。用多大的剂量？6克就可以了，这样去治疗。最后一点要求做到的是饮食。第一，清淡不失营养的饮食为主。第二，寒凉的坚决禁止食用。为什么呢？因为这种孩子本身的体质，它里边就有什么？就有着寒饮之邪。如果我们再吃寒凉的食物，一个是可以伤及脾肾的阳气，二一个寒邪可以导致痰饮的生成，津液遇寒则凝，就会变成痰。所以所有的寒凉的食物是不允许孩子吃的。第三一个，少吃甜食，少吃甜食啊。
包括蜂蜜类的东西。有人讲了说，蜂蜜不是可以润肺吗？在这个地方是不需要吃这些东西的。甜食，包括尤其是巧克力，巧克力可以滋腻脾胃，是不允许给孩子去吃这些滋腻类食物的。最后一句话，这一类的孩子坚决不允许食用洋垃圾，只允许吃中国饭。中国娃吃中国饭，学中国文化，写中国字，做中国人。好了，这节课就讲到这儿。